欢迎来到昆虫游戏王大赛，两位参赛者都已经就定位了。刚刚呢，你们都已经抽签获得了三张昆虫牌。比赛规则呢，每个回合各自出牌，三战两胜，依照食物链弱肉强食的方式，赢的人呢就是今天的昆虫游戏王哦。这样了解了吗？了解。很好，现在比赛正式开始，请出第一回合的牌。第一回合，我出猴、金鳃、苍蝇。我要出的是蜘蛛侠，蜘蛛。蜘蛛会射网捕捉苍蝇，这一回合获胜的是蜘蛛。第二回合，请出牌。我出的是蜻蜓。我出飞蛾。蜻蜓是肉食性的，飞蛾会被蜻蜓吃掉。这一回合获胜的是蜻蜓。第三回合，请出牌。我出蝴蝶。我出的是兰花。哈哈，蝴蝶喜欢你，我赢了。看清楚，我出的是兰花螳螂。这一回合获胜的是庭轩。不可能啊，兰花怎么可能吃蝴蝶啊？哈哈哈，记清楚了，我出的不是兰花，而是你太成兰花的兰花螳螂。认输吧，你已经死了。好，恭喜庭轩获得我们这一届的昆虫游戏王。不可能不可能，我不相信。博学多闻，深谋远虑，上知天文，下知地理，还经常会有奇妙的点子。他身边有一群助理，大助理、环保志工、科学高材生，追随博士多年，环境科学考不倒他们。小助理正义感十足，好奇心百分百，但偶尔也有偷嘴的时候啦。现在就跟着妙博士团队一起进行爱地球的任务，出发！再比一次。哎，庭轩，你看这个兰花螳螂好厉害哟、哦，你有看过吗？对不对？对对对，它粉色的好亮。哎呦，你们不要假装没听到我说话，我是认真的，我要上诉。啊？谁要上诉啊？哎，不是，你来的正好，不是博士，他们都欺负我了。哎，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啊？报告博士，我们刚刚呢在玩昆虫游戏王的比赛，然后呢，怡珍的蝴蝶败在庭轩的兰花螳螂的手里，然后呢，怡珍不服输，想要再比一次。哦，怡珍，他厌毒啊，就要服输啊，下一次比赛再加油就可以啦。哦。博士，谁知道他的兰花是你太成兰花的螳螂啊，赖皮！兰花螳螂呢，的确会你太成兰花啊，没错啊。啊，博士，你也站在他们那边哦。说到这个昆虫啊，他们可能是世界上哦种类数量最多的动物哦，他们大概占所有动物里面的85%哦。为了生存呢，他们可已经发展出各种生存的绝招哦。生存绝招？看来你们没有发现，这个生活中呢有很多昆虫，怎么会变变变哦？那我们再来玩一个游戏。好。这个游戏呢叫做超级昆虫变变变。这里呢有四只昆虫，还有他们的变装绝招。现在要请你们把他们的生存技能贴上去。保护色很明显嘛，绿色跟绿色。嗯，你太。应该是这个吧，它感觉就拟态的很像落叶啊，应该是吧。那，这个是眼睛吗？应该是哦。好吧，那剩下的贴上去。好，好，贴完了。博士，我们这样贴对不对啊？嗯。好，那我来看一看哈。这个保护色，这个是对的，这个这样已经对的。那这两个呢，应该这样，
哦，应该这样才对。这个春象的保护色真的很厉害，它跟环境融为一体，我刚刚都差点找不到它了。还有这个假眼纹，原来就是圆圆的这个东西呀。对啊，这个呢叫做蛇目蝶，它这个假眼纹是不是很吓人啊？大大的眼睛，天敌看到它还以为是很凶的动物，就不敢靠近了。哦，我懂了，因为假眼纹所在的翅膀不是身体要害，所以就算真的被天敌攻击了，也有机会逃脱，真是聪明。没错。好，那我们到那边坐下再详细看吧。好，来。好，晨星哥哥，这个蝴蝶好漂亮哦，它是什么蝴蝶啊？这只呢叫做雌红紫蛱蝶。哦，雌红紫蛱蝶跟我的兰花螳螂一样都是拟态。哎，博士，那它也是把自己拟装成植物的样子，在伺机捕食吗？不一样哦，雌红紫蛱蝶呢？他是把自己变得像有毒的生物一样去吓唬别人啊，他打的是心理战啊。因为呢，这个蛱蝶科的蝴蝶是没有毒的，所以呢，为了自保，他把自己拟态成有毒的化斑蝶，这样呢，其他动物就不敢吃它们喽。那它跟伪装有什么不一样啊？伪装呢，它是隐蔽性的拟态，昆虫呢把自己隐藏在环境中，就像隐形一样。而这只枯叶蝶呢，就是昆虫界里的伪装高手。这是他们的生存之道啊，我们真的要谢谢他们哦，帮忙守护整个地球呢生态系的平衡啊。为什么要谢谢他们啊？因为它是很多动物的食物来源啊，而且很多的植物呢也要靠它们授粉啊。没错，而且呢，昆虫呢也是我们的清道夫哦，他们会帮助我们吃掉大自然里面动物的粪便，还有尸体，还有植物的枯枝落叶，给大地养分。如果少了这些昆虫呢，我们的地球生态可就大乱喽。没想到虫虫大师对我们来讲这么重要，有这么多厉害的生存绝招，看来啊，我要向他们好好学习，回来再跟庭轩决一死战。我昆虫游戏王才不怕你挑战。不是，晨星哥哥，你们先不要走，等我一下，我去学一下，马上回来。等我，不要跑这么快。小心一点哦，路上要小心一点哦。柯南老师，医生、庭轩，原来是你们啊，吓我一跳。我们这个叫做蝌蚪捕虫小助理在后，厉害吧？厉害厉害，还好我不是放屁虫，不然我就放屁攻击你们。蝌蚪老师，这样不卫生啊，我们是在拜你为师的。对啊。拜我为师？对啊，听说昆虫有很多诱敌跟欺敌的绝招，我们啊想向他们好好学习，成为新一代的昆虫游戏王。我们想要跟你请教有关于昆虫的神秘绝招。其实这个森林呢，就像一座自然的宝库一样，你们想要找到这些传说中的昆虫大师，要把这些昆虫界的高手找出来。只要你把它找出来之后，你就可以领略他们的神奇的能力的。可是蝌蚪老师，我们什么都不懂，要怎么找啊？没关系，我今天帮你们找了好帮手哦。帮手？蝌蚪老师，他们都是我的学生，平常啊跟着我去大自然啊，上山下海，他们都是昆虫小达人哦。等一下你们分队调查，一起去大自然里面找那些躲猫猫的昆虫大师，好不好？好。我们是独角仙小队，我要成为昆虫智慧王。我才是昆虫智慧王。我在观察的时候都是
怎么观察的？靠敏锐观察力。对啊对啊。那要从哪里开始找起？草丛吧。草丛。树干上也可以。树干。要怎么找啊？就是用脚轻轻挥一下，看看有没有动静。哦，所以如果有动静，就是有昆虫在里面。抓到了。啊，这是什么？哦，中指，中指，你好厉害！它是不是有保护色的力？对啊，所以才要动一下，因为它会跳起来。哦，难怪要靠敏锐的观察力，不然根本看不到。它们跟蝗虫一样，都有结实有力的大腿，而且它们从小时候到长大会长出翅膀。那我们继续出发，走。那我们刚刚找过草丛，现在要不要来找树干上面会不会有？哎，这个。哦，你这个家伙竟然敢用镰刀割我！哦，我被割到了。那我们怎么办？要怎么抓它啊？还是呼叫蝌蚪老师来帮我们抓吧。呼叫蝌蚪老师。噔噔噔！是这种吗？我的屁股还没坐热，怎么又叫我出来啊？你看。哎，你们找到螳螂哎！老师，这只是我先发现的哦。我那时候虽然看它长得很像树叶，可是就好像看到有东西在动，仔细一看就发现了。我们刚刚说的啊，昆虫界的隐身大师啊，其实就是它。它呢不止把自己藏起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它们的螳螂的这只身体是什么颜色的？绿色的。对，好，螳螂呢，很多螳螂会利用自己身体的颜色把自己藏起来，利用它的颜色呢，等待小昆虫靠近之后呢，再把这些昆虫吃掉。这种攻击的姿势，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叫做攻击型的拟态。也就是呢，像是兰花螳螂或是一些枯叶螳螂，它们模仿大自然的样子，然后呢，进而呢可以捕捉到它们想要吃的小昆虫。刚刚仔仔，你刚刚是不是手被割到啦？我一开始很急的想把它抓起来，结果这边就被它的镰刀头给割伤。螳螂的前肢呢有什么东西啊？镰刀。对，好，所以啊，遇到螳螂的时候，千万不要急着啊，想要从它的身上呢把它抓起来，这样螳螂会很不舒服。轻轻的用手或树枝把它捧起来，这样就可以了哦。那我也要试试看。好啊，好啊，好，试试你把手借给我，好，轻轻的伸在手的上面，让它呢像爬楼梯一样爬上去。对，做得非常非常好。你有没有注意到它们的前胸特别特别的长？嗯，这样呢，它们就像长颈鹿一样，可以把身体呢伸得比较高，而且呢，这样可以容纳得下镰刀状的前脚，对不对？那四只脚后面的四只脚呢，也撑得高高的。然后呢，头是什么形状的？三角形。对，头是三角形的，这样子就可以帮助它们猎食。所以你常常会看到螳螂这样子左右左右不断的在对焦，然后等到小昆虫靠近的时候呢，就出其不意把它怎么样？抓起。对，所以呢，你们很厉害哦，发现了昆虫界的隐藏大师螳螂。其实我之前有听说过啊，像是有些有毒的蝴蝶，它会有一些很显眼的斑点来吸引跟敌人说我有毒，不要吃我。所以现在也有些没有毒的蝴蝶去学那些有毒的蝴蝶的花色，然后因为那种花色两个就长得很像嘛，所以呢，那些掠食者两个都不会吃了，这也是他们其中一个方法。所以我觉得我们也可以找看蝴蝶。嗯嗯，好啊。蝴蝶的话，今天有蝴蝶。哎，那边好像有一只哎，来哪里哪里？啊，找到了。到了有吗有吗？有抓到吗有抓到吗？哎，抓到了！哎，抓到了抓到了！哎，既然抓到，那我们来呼叫蝌蚪老师好不好？呼叫。噔噔噔噔噔噔噔！哎，你们发现了什么啊？一只，哇，你们抓到一只很漂亮的蝴蝶哦！好，我把它轻轻的拿出来。所以拿蝴蝶的时候啊，你要从网子外面呢轻轻固定好它，它才不会乱飞。这时候呢，把你的手指伸进去，轻轻的把它拿出来。拿的时候呢，要记得哦，拿尽量的它身体的地方，这样才不会伤害到它的翅膀。哇！好，俊轩，我把它交给你哦。你把你的大拇指跟食指借给我。对，我们来看它的翅膀里面长什么样子。所以我发现它的颜色是橘色、黄色，然后白色还有黑色，而且翅膀上还有一些黑色的点点。我感觉我好像在我家附近有看过这种橘色的蝴蝶，而且我怎么觉得它飞起来都慢慢的，很悠闲，好像没有什么杀伤力。
哦，你们之前看到那种蝴蝶啊，跟它长得有一点点像，那种是呢有毒的化斑蝶。可是呢，它跟化斑蝶长得非常颜色非常非常的相近，可是啊，它其实是没有毒的黑端抱斑蝶。所以你看看，这就是一个很标准的没有毒的蝴蝶去模仿有毒的蝴蝶。这样子小鸟呢，看到它，有些小鸟可能分辨不出来，可能就不敢吃它了。很聪明吧？好聪明啊！对啊。那现在大家就有一根手指头，好，轻轻放手，跟他说拜拜吧，拜拜拜拜。我只看到很多条鱼，有没有看到过？没有。可是水里面真的会有躲猫猫高手吗？我发现一种虫它叫做红娘华。它后面有呼吸管，可以在水里呼吸，所以它头飘上来。那你是怎么发现？怎么我们都没有发现？因为它刚在土里面是有保护色的，但我看到它在动，所以尘土就飘起来了，所以呢我才找到它。那我们来护教课的老师看，这是不是我们要找的躲猫猫高手？好，你瑶瑶，护教课有老师。等等这是什么？镰刀，对，好，所以呢，它就是在水里面，什么东西会成为它的食物？鱼，还有呢？蝌蚪会。就是我最怕红娘华了，对不对？好，所以呢，红娘华它也是一种攻击型的拟态哦，它把自己呢隐藏在落叶堆跟那个泥巴堆里面，然后等到小鱼跟小蝌蚪游过去的时候，就咔把它抓住。这时候它就会伸出长长的口气，然后刺下去，然后这时候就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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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昆虫或是鱼呢，就越来越瘦，越来越瘦，身体呢就会被吸干干的，然后呢留下一个空壳而已。通常在这种低海拔的山区的树丛里面，常可以看到斑蝶还有凤蝶幼虫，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的树上找找看哦。在哪里？这里真的有它在叶脉中间，它的颜色跟蝎子很像。我也发现一只好大只哦！这里这应该230了吧？好大只，对，它走得好好，看了好久。这里，真的耶！一零个。好像鸟爸，对，它就是很像鸟爸变的。既然我们都发现这么多只，那我们来呼叫课长。好，拿水器，呼叫课长老师。哎，你觉得你们这组发现了什么？我们找到了很多幼虫哦。对啊，很多幼虫，而且10、20、30都有找到哦。10、20、30，好，那我来看看好了。看起来就很像鸟大便，而且如果我是一只鸟，我不会想要吃自己的大便。这只幼虫，它的颜色好像不像以前一样黑黑白白，但是有些叶子的颜色。没有错。所以啊，其实呢，它们长大一点的时候呢，花纹会有一些些改变，会慢慢朝向绿色这个颜色发展。我看到它的样子大概都是青绿色的，然后它的背上会有黑色、咖啡色的条纹，然后它这个地方有一个很像眼睛的花纹。很好，好，你们观察都非常的细微哦。好像这种凤蝶的幼虫啊，常常头上有两个大大的眼纹。你觉得你看到这个大大的眼纹，你会有什么反应？感觉怪怪的，不会那么大，应该不会那么大。这个头，这只幼虫怎么这么大？哦，所以呢，这也是他们保护自己的其中一个方法，就是利用假的眼纹。那是什么？是什么？好，你闻闻看它的味道。酸酸的，你喜欢这个味道吗？不喜欢。这就是让他们保护自己的方法。好，当他们隐蔽行李袋把自己藏起来之后呢，遇到危险的时候，他们还有第二个绝招，就是吐出这个臭脚。
所以如果你是一只鸟，你想想看，你想要吃这个味道吗？不要。啊、哦，所以有些鸟就闻到这个味道，就会逃之夭夭，就不喜欢这个味道。所以啊，我们今天都算完成任务了、嗯。好，我们赶快一起回去呢，跟其他小队分享吧。好、啊。走。嗯。好，各位小朋友，大家今天辛苦了，你们今天的表现都非常非常好。既然我们今天有分队做一些自然观察的话，那大家就来一下分享一下自己的心得，可以吗？好。我学到的就是会有许多昆虫靠着自己的外貌，就是躲在树枝啊或者是叶子里面保护自己，或者会有许多昆虫们就是把自己外貌变得很有特色，就是很亮眼，就是让敌人们就不会想吃它们。嗯，像我们今天有看到了凤蝶很多不同年纪的幼虫，然后我看到它们从一开始是鸟大便的样子，慢慢变得开始有假眼，会有在不同的年纪会有不同躲避敌人的方法，我觉得它们真的很聪明。嗯，非常好。好，怡珍你呢？今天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都找不到昆虫，直到仔仔发现了松狮之后，我才知道原来有的昆虫会利用改变自己身体的颜色或者是形状来融入周遭的环境。透过今天的观察，我希望你们都可以记得这些大自然的奥秘，有一天呢可以记得呢每一种昆虫呢保护自己的绝招，把这些绝招呢可以记下来，然后让它流传下去，好不好？因为现在昆虫啊非常的可怜，不管是栖地的破坏啊，人为的捕捉，或者是大量使用农药，让这些昆虫啊越来越没有地方可以生存了。地球不是只有我们人类的，而是所有生物的家，所以我们应该好好保护昆虫，而不是让它们受到迫害。嗯，没错，我还想象昆虫的智慧学习呢，千万不能让它们的绝招失传。我们就让我们一起来保护大自然，当个昆虫智慧王。 Ladies and gentlemen， 昆虫变装秀即将登场。嗨，我是枯叶蝶，你们看我长得跟枯叶是不是一模模一样样啊？这样天敌就找不到我了，这啊就叫做隐蔽性拟态。接下来是叶修。呵，一个吃十个，我的必杀技是模仿叶片引诱吃叶子的昆虫靠近，我再伺机吃掉它们，这就是攻击性拟态。最后还有一位是画斑蝶吗？嘿嘿，骗到你们了吧，我是黑端豹斑蝶啦，我长得很像有毒的画斑蝶吧，我身上有鲜艳的颜色，就是要警告敌人不要吃我，这就叫做警戒色。果然展现的都是我们昆虫界变装的绝招啊。哎，这是什么声音？救命啊，我们再厉害的生存绝技都抵挡不住人类啊。这是你想要看到的未来世界吗？一个念头就可以改变世界，请你一起来保护大自然，不要让自然界的奥秘消失了。